4号老婆坐月子，今天的早餐是鸡蛋、青菜，然后牛肉汤面，有荤有素。走，咱们上去。来吃早餐。那么烧了吗？这喉咙里面有痰，咳嗽。咱们哇，来吃早餐嘞。来，鼓励。我老婆从益阳回来之后，就出现了这个高烧的反应，很明显的。昨天晚上高烧到39度多。老头有点痛。对，然后从昨天开始，他说他没有味觉了。什么东西都一个味道上。对，所以但是我在想，应该他没有阳，如果他阳了的话，我有反应，菲子也有反应，然后小爷也有反应，对不对？现在就是，我们都一切正常，就唯独老婆有点发烧啊这种情况。然后现在小爷是喝的那个奶粉嘛。母乳不敢喂了。对，现在母乳不敢喂，然后，今天这个老婆说今天这个体温呢，就是有一点点下降，应该会好起来啊。然后这个房间还是有点冷。没办法，房间这么大。对，我买了一个那个控温的那个东西，我待会赶紧给它装上。小爷醒来了。哎呦，醒来了。哎呦，动来动去的啊，还没完全睡醒。老宝宝好不好？看见没有，还没完全醒来，可能在梦中吧。要不老宝啊？吃来了。老宝把你抱起来吧。来了。眼睛长这么大。你妈妈感冒了，昨天晚上又是跟我睡的，还没有完全醒来，对不对？还在睡梦中，所以现在还不会笑，对不对？他的眼睛一直这么看着我，这是几天的时间。每天看都不一样。其实我们抱小孩子，其实我们是这样子侧着抱的，这个地方是挡住他这个头部的。我有经验哈。躺着，老爸可以去泡奶奶哦。看这是什么？哦，来了！先尝一下，然后就开始大口吞。好，感受一下味道。开始了，很快就吃完，吃完之后就睡觉。你好好养好，很快就好了。好快啊！对。哦哟，我们刚才已经吃饱了，也拍了一下嗝了。好了，我们现在要睡觉了，你说我要休息了。你要跟大家说，你说各位叔叔阿姨，咱们是不哭不闹的小孩子，很听话的小孩子。这个被子太厚了。好了，老爸下去了啊，不会哭的。你鸡蛋都没吃完？吃不了，
做完了。那你躺着休息啊，有事打电话，我在下面。家里面真的太多东西了，明年我会把我们家这个后院子重新翻新啊，重新改造，到时候家里面就不会有这么乱了。电线。不知道声音会不会很小？现在通好电了，我感受一下，我最怕的就是声音太大。哦，声音大了一点。啊，不过这个热风是有的。声音太大了吧？哎，老婆，我觉得暖衣服这些还是挺好的，就是声音小了一点啊。我就感觉声音有点大，其他都好。然后这个房间里面的回温速度很快。嘿，那叫先这样哈用着吧，先这样用着。可以。没接。哎呀！哎呦！爸爸抱着喽。对。爸爸再慢慢玩一会儿啊。嗯。让爸爸多好，又给你搞一个暖风机，怕你感冒。怕你妈妈感冒，对吧？让你妈妈好好的做好这个月子，对不对哦？哦，对不对哦？嘿呦，嘿呦。他现在要玩了。嗯，小孩子越来越大，然后现在越来越懂得用眼睛来看这个世界，所以很多东西充满好奇。走了，老爸得下去干活了，你的衣服还没有洗，然后要准备中午的饭菜。来了。所以是上的不就有些的。对，拜拜。拜拜。